在网上看到这样一个故事，有个老太太生病了，老太太醒来之后心脏跳得忽快忽慢的，让她有些吃不消了。老太太就想，差不多了，自己要走也就在这1-2天了。老太太已经76岁了，身体倒还好，只是今年大冷大热，对他们这些老年人是很致命的伤害。所以从春节过后，身体就一天不如一天了。老太太转头看到旁边的暖椅上躺着自己78岁的老头子，心里稍稍安慰了些。太阳暖暖的，正在向天边垂落，老太太就想起了和老头子这一辈子的时光。老太太这样想的时候，胸中有些发闷，就咳嗽了起来，惊醒了一旁午睡的老头子。老头子赶紧起身，关切地看着老太太，就手倒了一杯水。老太太就捧着暖暖的水杯，看着自己的男人，想自己和这个男人过了这一辈子，还有什么遗憾的没有？想了想，觉得好像没有。这个男人心思实在是细腻的可以，对这个家也实在是没话可说，再苦再难都把他们娘几个照顾得妥妥当当的。两个人虽然在一起极少有什么话，却有着多年培养出来的默契。有时候就默默地坐在一起，手握着手，什么也不说，都能静静地坐上那么一天。老太太就想起老头子为了这个家付出的一切。还记得一年秋天，二小子要上学，学费成了问题，家里也好久没有见到荤腥了。老头子就在屋里坐了很久，然后起身说，去找人借。找谁借呢？其实他们在那个城市一个亲戚也没有，寥寥的几家朋友也都是一穷二白。谁知道到了傍晚，老头子果然就带回来了儿子的学费，手里还破天荒地拎了一只活鸡。那天晚上，一家人暖和地在一起，好像过年一样的快乐。可是他却在晚上给老头子换衣服的时候，发现了袖弯里有淡淡的一点血迹，就赶紧去看熟睡中老头子的胳膊，就看见了他肘弯处一个醒目的针眼，还有好大一片淤青。为了这个家，也是一身的病了。快80岁的人了，却每天依旧忙忙碌碌的，仿佛是一台不知疲倦为何物的机器。而自己当初嫁给他的时候，是多么多么的伤心，多么多么的不情愿呀。现在牵手走了这么多年，却只有他一直陪在自己的身边，不离不弃，始终如一。老太太这样想着，眼睛里就渐渐地潮湿了起来。忽然就有些孩子气了，就轻声地问眼前的这个男人，老头子，说说看，如果有下辈子，还愿意和我做夫妻吗？老头子被老太太这个突兀的问题弄得愣了一下，就展开满脸的核桃纹，笑得很神秘。不一定咯，如果下辈子我脱生成了大棺材主，我就去找你，让你好好的跟我享享福。如果还是这么穷，就帮着你找一个有钱的人家。我呢，我就在你家附近远远地看着你，只要你能过得好，就成了。老太太很感动，就幸福地笑着说，你个臭老头子，在我家附近干什么？老头子就转头认认真真地看着心爱的女人，认认真真地说，不干什么，
就做个教书先生吧。老太太就突然愣住了，哀伤地看着这个和自己共度了一生的男人，想说什么却什么也说不出来。那个教书先生是她年轻的时候想嫁的人。这时候老太太眼里的泪却无休无止地流了下来。过了很久，老太太深情地说，老头子，我要走了，抱抱我吧。老头子就慢慢起了身，轻轻地把老太太搂在怀里。老太太就在老头子的耳边呢喃着说，老头子，下辈子咱还做夫妻啊。老太太和老头子的小孙女儿放学回家的时候，感到夕阳西下，火红的霞光将老头子和老太太满满的笼罩在一起。他说，羞啊，爷爷奶奶，看不出你们还这么浪漫啊。于是惊讶地发现，老太太和老头子幸福地相拥着，已经双双去了。相濡以沫，相爱一生，平淡却不平凡。爱不一定要轰轰烈烈，一样可以感人至深，荡气回肠。